曾经被称为概念之神的叮当猫，如今却被当成垃圾，人人嫌弃，就连随便一只坤坤的待遇都比它高，只因叮当猫属于辅助类的生活系宠兽。然而在我看到它的第一眼时，就毫不犹豫地选择和它签订契约。同学见状纷纷嘲笑我是脑筋有问题，但我却毫不在意，因为只有我知道这只叮当猫究竟有多逆天。原来这是一个全民预售的世界，有人召唤出亿万伏特的电气老鼠，一击改变山川地貌；还有人召唤出鼓舞战神的传奇机甲，一刀斩碎浩瀚星河；更有人召唤出会打篮球的偶像坤坤，唱跳 rap 样样精通。而我只是睡一觉就穿越来到这个世界。由于这个世界多了一种名为虚境的神秘领域，所有年满18的人都会在4月1日这天进行全球范围的召唤仪式。而今天正是全民召唤宠兽走向命运分水岭的日子。就当我准备上台参加召唤仪式之时，忽然身旁传来一阵喝彩声，原来是同学马牛召唤出了1级上古武将董卓，这可是自带兵马的召唤系宠兽。众人见状，无论是已经觉醒的预售师，还是还在等待的人，都露出羡慕的表情。自带召唤的宠兽，那这胖子一个人就是一支军队啊！很快，他的身边出现了一个高大威猛、身披甲胄的武将，一身血煞之气让所有人都忍不住往后缩了缩。好，马牛大笑道：“董卓，快把你的军队召唤出来！”却听董卓冷哼一声道：“你也敢吩咐本将？”说罢，一把抓住马牛的脖子，像是拧小孩一样将马牛拧起来。众人惊呼：“是宠兽反噬！”不过周围的负责警戒老师脸上也没有过度紧张，毕竟这种情况每一年都会发生，因为来自各个虚境的宠兽都有着完整的经历，是有忠诚度一说的。就在他们即将动手的时候，这时候一头足足有10米高的蜘蛛顿时扑咬而出，其速度之快已经不是手中抓着胖子的董卓能躲过的。该死！董卓瞬间被扑倒在地，一根根钢铁制成的猪腿如同标枪一般将董卓的手脚牢牢定住，而马牛瞬间就被震飞出去，脸色通红的捂着自己的脖子连连咳嗽。只听一声冷哼传来：“废物，还不把你这宠兽收回去！”马牛立刻终止了召唤，董卓的身影在不断消失。这是谁的宠兽竟如此强的可怕？强如 A 级宠兽居然被一招制服了，刚一召唤就能制服 A 级宠兽的只可能是 S 级甚至是 SS 级。就在台下议论纷纷之际，却见钢铁蜘蛛头顶之上浮现出淡蓝色虚化面板，流萤之皇，属性机械，等级资质 S， 类别战斗，本命天赋流萤之躯，技能捕杀流萤蜘蛛网8蛛毛。霎时间全场惊呼，居然是 S 级！我们学校终于出了个 S 级了！好，这是刘能吧？趁现在赶紧巴结下他。而流萤蛛皇的身旁正负手而立着一个与我年龄相仿的少年，这一刻他意气风发，犹如众星捧月。S 级甚至能得到国家的重点培养。而此刻身为全校第一的我，却一脸懵地抱着一个很特殊的玩偶，蓝白相间的脖子上挂着一个铃铛，圆挺挺的肚子上有着一个口袋。校长一看这憨厚老实的外表，就知道不是战斗型宠兽。其实预售师也分3、6、9等，其中战斗型是最吃香的，因为充满危险的虚境中战斗随时可能爆发。一念及此，校长不由一阵叹息，这看上去恐怕就是辅助类型的，而且还不是记载当中比较强力的辅助。明明有着全校第一的理论知识，若是有一个强大的宠兽，恐怕前途不可限量。如今看来是废了，但我却暗自窃喜道：不会吧，连叮当猫都有？只要看过叮当猫的，谁不幻想自己小时候会有叮当猫陪伴？这虚境真是强的可怕，连动画片的东西都能整出来。而同时我的眼中也浮现出了叮当猫的信息：哆啦 A 梦，属性兽未知，机械，等级资质概念级，类别辅助，天赋4维空盖，无限道具，技能无，忠诚度100%。据描述，这是一个家用育儿机器人，本质上是某位智商逆天的存在，为了让过去的自己能有一个完美童年而创造的。他的愿望就是让大雄有一个快乐的童年。此时我不由得欣喜若狂，居然真的是我所知道的那个哆啦 A 梦。随即我脑海中开始浮现出来哆啦 A 梦的剧情，同时我嘴角的笑意也愈发难压，这可太逆天了。因果修改现实时间空间的道具比比皆是，光是所在道具栏里的复原光线、恶魔护照、许愿电话等物品，随便一样都能让我在这个世界横着走。一念及此，我不由疑惑道：你确定这是家用育儿机器人？未来不会是个小孩都能随意操纵时间吧？而且描述中那个所谓智商逆天的存在，说的该不会就是大雄吧？我没再浪费脑细胞，转而将视线聚焦于天赋上。4维口袋，你永远不知道一个4维空间的口袋里面装着什么。无限道具，能根据宠兽的等级来解锁各种类别的道具。没想到这无限道具居然还要等级解锁，原来我还没无敌。果然在逆天的宠兽也是需要成长时间的。就在我思索之际，身旁传来一道嗤笑声：昂哟，班长你这宠兽不错呀。说话的正是刚刚被吓得尿裤子的马牛。没想到我这个曾经的风云人物，这次召唤出来的召唤物居然是一个机器猫，这也太搞笑了。马牛当即决定从我这儿找回刚才丢的脸面。闻言我不由一愣，看来这个世界的人并不知道哆啦 A 梦的存在，难道这些家伙都没有童年的吗？就在马牛准备动手之时，却见刘能伸手一拦，瞥了一眼我，摇了摇头。本以为这个压了他3年的第1名能在这次仪式上成为他的一生之敌，没想到转眼2人的差距就宛若天堑一般，到时候再去几次虚境，2人的实力只会迅速被拉开。而我
并未对此多做计较。眼下当务之急是回去好好研究这哆啦 A 梦的无限道具的限制是什么。如果能弄出来一个恶魔护罩的话，光是想象我都觉得自己强的可怕。至于明天的预售试炼，我都想不到手握哆啦 A 梦的我该怎么输。别看哆啦 A 梦的道具都没有什么杀伤力，可它能造成的结果可比杀伤强多了。这只宠兽的成长性可以说几乎无限。随即我直接给哆啦 A 梦塞了一麻袋铜锣烧，询问他现在能拿出来什么道具，这关乎到我明天的预售试炼采取什么样的策略。闻言，哆啦 A 梦圆滚滚的手一手拿着铜锣烧，一手在自己的口袋里胡乱翻着。很快他的脸色开始愈发凝重。糟了，好多道具不知道为什么拿不出来，明明有那么多道具，却只能选个别几个，是因为时间管理局的限制吗？如果没有道具的话，他该怎么帮助大雄打造一个快乐的童年？我真是个废物。说着说着，哆啦 A 梦竟哇哇的哭了起来。他可是带着任务来的，现在他的道具不能用了，可怎么办啊？我忙安慰哆啦 A 梦，让他不要着急，先看看有什么能选的。随即我点开哆啦 A 梦的面板，打开了无限道具那一栏，因果和修改现实类、时间类、空间类、心灵类、控制类、机械人类、变化类、情报类、能力类，而且每一类当中还有细分。好家伙，这就是无限道具吗？像功能明显过于强大的因果和修改现实类、时间类、空间类、造物类，这4样只能拿1样，而且还是有时间限制的，而其余种类能各拿3样，并且这些道具是不限使用次数的。一念及此，我一眼就相中了心灵类当中的恶魔护罩。原来这东西是被放进心灵类的，这哆啦 A 梦不消还用完？要知道这还只是1级的哆啦 A 梦，如果等到它等级更高了，仅仅是一类道具都能为所欲为。我惊喜之余，并没忘记安慰叮当猫，没事，你已经做得很好了。我们这个时代因为有等级的限制，所以才会限制你拿出来道具。随后我没有立刻选择拿什么道具，因为一旦选择之后就不能更改了，若是在明天的试炼无法试用就亏待了。而且我主要担心哆啦 A 梦会阻止我用各种逆天道具胡作非为，因为哆啦 A 梦的本质是育儿机器人，不是战斗机器人，它的目标是让大雄快乐。虽说现在忠诚度是100%，但往后指不定就会下降了。与宠兽的相处也是御兽师的学问之一，哆啦 A 梦还挺好哄。听到我的话后点了点头道：“戴雄真好，我们回家吧。”不料就在我们正欲动身之时，忽然间我猛地抬头，只见苍穹之上像是蒙了一层黑布，原本还是和谐宁静的火烧云，此刻已然被黑暗所吞没。这是新的虚境降临，我的脸色不由得凝重起来。虚境的降临是无法预测的，虽然这种情况可能会有虚界的宝物掉落下来，但往往出现的是源于虚境的怪物。此时这片苍穹之下的商业街上，其他御兽师也紧张地抬头看向天空，身边纷纷出现了自己的宠兽。然而转眼间，天穹再次恢复成最初祥和的火烧云。就在众人以为是虚惊一场时，忽然哆啦 A 梦猛地跳进我的怀中，声音尖锐惊恐道：“老鼠，老鼠，好大的老鼠！谁来救救孩子？”这突然一声的惨叫瞬间惊醒众人，只见远处赫然出现8头足有3米高的巨大怪物，正在扑咬着行人，一头头就像是站立起来的巨大老鼠，手中的小爪子只需要轻轻一划，就宛若热刀切黄油般将肉体分割。坚硬地面和合金锁住的路灯在爪子之下犹如泥块般脆弱。我赶忙安抚着让哆啦 A 梦冷静，但哆啦 A 梦像是疯了一样跑来跑去，不断尖叫。见状，我连忙从手中拿出一个铜锣烧塞进哆啦 A 梦的嘴里。听我说，现在只有他能救我们。哆啦 A 梦强忍恐惧，开始在口袋里胡乱翻找，同时脸色紧张，不断呢喃道：“找不到，找不到。”忽然哆啦 A 梦眼睛一亮，找到了，是桃太郎饭团，可以让周围的人或动物不受控制的被吸引，一旦吃下就会完全顺从扔此饭团的人。若是多吃几次，甚至不吃饭团也会听主人的话。这本来就是我必须要选的道具，现在先选也不算早。我没再犹豫，直接掏出8颗小丸子，用力扔向远处。原本在肆意屠戮的地穴鼠人瞬间被硬控，像是闻到了什么极致的美味般，朝着饭团飞扑过去。同一时间，一头巨雕正于云层之间不断穿梭，黝黑的羽毛在阳光下却闪烁着金属光泽。而这急速飞驰的巨雕之上，竟是稳稳站着一道身影，飘柔的黑色长发衬托下，白皙的面容显得尤为精致可人，身上穿着的金属紧身衣更是将曼妙的身材勾勒而出。叶青在收到商业街的能量警报之后，就立刻赶来了，俯瞰而下，就见到那8头地穴鼠人正向着一个清秀少年飞扑而去，看上去恐怕是刚刚觉醒召唤仪式的学生。面对这从虚境出来的怪物，怎么可能打得过？叶青脸色顿时紧张起来，低喝道：“阿尔法，加快速度！”眼看那8头地穴鼠人越发接近那少年，叶青不再犹豫，下一秒叶青猛然一跃，径直从万丈高空一跃而下。在没有任何减速措施的情况下，叶青整个人犹如陨石下坠般轰然而下。只听砰的一声，就见一道窈窕身影从天而降，重重砸在地穴鼠人的身上。恐怖的物理作用力顿时将鼠人砸成个片片，四周间的沙尘四起，甚至让我感觉地面都震动了下。女人轻喝一声贝塔，我只听到一声冷哼，就见一头足有8米高的身影凭空出现鼠人堆里。叶青扫视一圈周围的惨状后低哼道：“给我杀了他们！”而让叶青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贝塔居然并未听从他的指令，而是像那些地穴鼠人一样朝着那少年扑过去。定睛一看，叶青这才发现那少年不远处的地面上正洒落有几个饭团，而贝塔给他传递的消息竟是那些饭团对他有不可抗拒的美味。看来那些鼠人
也是奔着那饭团去的。随着8个饭团被7个地穴鼠人和贝塔吃干抹净，令叶青更为震惊的一幕出现了。只见那7头地穴鼠人和贝塔正乖乖地站在我的面前，如同被驯服的小狗摇尾乞食。即便叶青不断下达命令，也依旧收不回我面前的贝塔。好家伙，自己养了数年的宠兽就这么把它被刺了。叶青看向贝塔的面板，发现它的忠诚度上面多了一行字：特殊状态桃太郎的饭团，为消化食兽使用者的控制。这是什么鬼？这时我才看到不远处的那呆愣原地的女人，眼中不由闪过一丝惊艳。这身材也太火辣了。叶青向我走来时，恰好看到了我惊为天人的帅气脸庞，语气也忍不住温和了点。没办法，谁让我是3亿少女的梦呢？随即叶青温柔一笑，介绍道：我是天蓝市御兽局巡查使叶青，我叫沈飞。闻言我眉头微皱，天蓝市御兽局好像确实有个名叫叶青的御兽师，是年轻一代的佼佼者，而我的名字叶青却是闻所未闻，不知是何方神圣。这时我出声提醒道：长官，这控制的时间应该有限，你要不让你的宠兽先把这些地穴鼠人给嘎了吧？原来我在这些地穴鼠人吃下饭团后才看到，他们面板当中的特殊状态是有控制时长的，如果在失效之前让他再吃的话，应该就能一直控制下去了。不久后，在一家咖啡馆内，叶青看着从御兽局传来的资料，天蓝市第一中学的学生长居年级第1。叶青挑眉看着对面在喝咖啡的我，以及旁边那在吃着铜锣烧的机械猫。见状，我连忙说道：长官，该说的我都说完了，我的宠兽是育儿机器人，那饭团是他做出来让小猫小狗更听话的。现在我能回家了吗？要知道这可是御兽局的巡查使，放在天蓝市都是大人物了，我可不敢轻易得罪。闻言，叶青却是一阵无语，1级的宠兽的道具能控制10级的地穴鼠人，甚至还能控制他的宠兽。你告诉我这是用来让小猫小狗更听话的？鬼都没你能扯！这大地金刚熊族有30级，而且是在有主状态下被当场硬控。叶青思索片刻后，饶有兴趣地看向我，如此天赋若是加以培养，定会成为一方巨擘。随即他轻声道：试炼结束后，我来找你加入御兽局。闻言我不由一愣，我这可还没通过御兽试炼呢，而且我是要去上大学的。叶青无语笑道：就你那饭团，对于试炼虚境里最强就是10级的地方，岂不就是横着走？而且上大学和加入御兽局又不是同一个事情，我们也有很多成员是大学生，不过你们还只是预备成员，需要等到你们20级之后才会正式加入御兽局。见叶青就这么果断拍板决定了，我忍不住强调道：我的宠兽可是辅助类啊。叶青一脸无所谓，辅助就辅助呗，你这饭团分分钟打造一支军队出来。说话间，叶青愈发欣喜若狂，他没想到只是出一次任务，居然就能遇到这种天才。如果只是简简单单的控制怪物，那还另说，这可是连自己的宠兽相差30级都能被硬控啊，哪怕只是短短时间都足以决定很多战斗了。毕竟御兽师最强的战斗力就是宠兽，你无敌了。不久后，我回到家中继续研究着多拉胺梦的资料，果然我还是低估了多拉胺梦的逆天程度。原以为桃太郎饭团是多拉胺梦的口袋里比较低调的道具，所以才会拿出来。要知道 DC 者按钮、恶魔护照、任意门、银河毁灭武器等等我都没拿出来呢，就这居然也能被叶青所看中，还那么顺利的就加入了御兽局。背靠御兽局这座大山，我在这方世界也算有立足之机了。虽然原本还想掩盖多拉胺梦的，但既然暴露出来了一点实力，那过度的掩饰就是虚伪了。我只要永远让自己隐藏的实力远远高于明灭实力就行了。狗道有云，10分实力漏7分，自留2分藏1分，那最后1分实力就留给别人想象去吧。随即我摸着那圆滚滚的脑袋轻笑道：这次幸亏有你多拉胺梦，对于之前那些个大老鼠，多拉胺梦仍是心有余悸。一念及此，多拉胺梦想保护我的心愈发坚定，就凭我能让他吃铜锣烧吃到饱，他就一定要保护好我。不久后，我俩动身赶往学校参加御兽试炼。刚出门一会儿，就听我的身后传来一道极其欠揍的声音：哟呵，这不是我们的班长吗？而我就当没听见一样，径直的往前走，好像有人叫你。多拉胺梦看向我提醒道。我摸了摸他的脑袋，笑道：那只是一条得志便猖狂的狗在叫。马牛快步走到我的面前，冷哼道：班长你也太没礼貌了吧。而他的身边正站着一个高大的身影，正是昨天让他吓尿裤子的董卓。对于挑衅的人，最好的结果就是无视他，不与傻子论长短。马牛见我依旧无视他，顿时冷哼一声，命令董卓准备出手。却听我淡道：你想清楚，如果在御兽试炼之前朝御兽师动手，结果就是直接废除御兽试炼资格以及20年以上的小黑屋。这一番话顿时让马牛刚刚上头的热血被浇灭。而这时候背后又有一人冷声道：马牛，你和这种普通人聊什么？赶紧去学校了。来人正是马牛的老大刘能，言谈举止间充满自信。原来刘能通过御兽试炼后，御兽局的巡查就批了他的申请，只要通过预备选举后，就是御兽局的预备成员了。身旁的马牛忙是谄媚道：老大果然是前程似锦，等到成为巡查使后，就真的是万人之上了。苟富贵勿相忘啊，老大！也难怪马牛如此巴结。御兽局身为5下联邦的官方组织，一旦加入那身份就不一样了，所以我的路还很长，起码要成长到像叶巡查使那样，才算是走上御兽师的道路。这时马牛再次问道：听说昨天发生时虚境碰撞时，叶巡查使还露脸了。老大加入御兽局之后，天天都能见到叶巡查使，可把我羡慕坏了。马牛说起叶青的时候，可谓是滔滔不绝，年轻貌美，还实力强，地位高。作为公众人物的叶青，可以说是许多男御兽师的偶
偶像以及幻想对象。不过听说其实昨天的怪物是被一个神秘的御兽师解决的，还听说之后那人和叶巡查使一起去吃了饭，能和叶巡查使一起吃饭可太令人羡慕了。闻言我不由挑眉，看来这叶巡查使还是蛮守信用的，没有将我的信息全部暴露出去。对于我这种修行狗道的人来说，低调就好，英雄还是留给别人当去吧。世界上还是得需要有这些强者守护，不然的话像班长他们那些普通人就难受了。马牛还想说点什么，却见我早已走远，我的态度让他极其恶心。在他看来，我这种宠瘦弱的人难道不应该来跪舔他吗？他定要让这个以往学校当中的风云人物来跪舔他，等到试炼结束之后，他定要让董卓好好打残这个傲慢的小子。刘能望着我的背影摇了摇头，故作深沉地说，还是太过年轻了。